真的？真没感觉。真的？也没感觉。你平常这一块是啥感受？这个？就是工作蹲时间长了，就是起来的时候它就比较酸胀，然后就头晕眼花。是玩手机玩多了吗？差不多。哎，这个地方就有问题。不要低头。放松了。嗯。放松。嗯。紧张。放松。
放松啊。嗯。这块问题不大。放松啊。放松。放松。胳膊向上。
头抬起。放松。行。放松放松，抱好。再试一次。再多。